啊，这个手机屏是我自己买的，你看能不能给我装一下？手工费多少？可以，这个手工费是20。然后这个手机有屏吗？有这个你就直接拍我家团购就可以。好的。你帅哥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肯定不是故意的呀！哎，帅哥，你看什么呢？找屏呢，找下屏啊，这个海思通的。这完事了啊，美女，找我给你弄这个。这个屏是什么牌子的？海思通的。有保修吗？有，质保120天，然后有任何问题的话拿过来都可以换新。我再多送你个膜。美女，你是看视频过来的吗？是啊，你可有个问题想问你。啥？视频里那些女孩约你吃饭，你都跟她们去。不是，哎，这个不行说啊，这不行说。日常家里的灯会修吗？也会。那你有空陪我去看看呗。我这不能上门啊，美女，你要是想修的话，你可以把那个灯拿过来。好吧，我问你。修完了啊，美女，完事了。好的，谢谢。那你到时候看看有没有时间，灯真坏了。啊，行，再说吧。那 WiFi 用不了就写已停用，谁家都是。CPU 的问题。江北城市，他当年的机灵，就是个日子，一路了。